买一台吸尘器，等清洁完再把它退回去。强哥，我真是太聪明了！这天，强哥刚刚砍完树回到木屋，打开门后，强哥发现他的木屋已经乱七八糟，肥波也在不停地追逐小强。不过好在光头强在无意间发现了一款扫地机器人，但昂贵的价格又让他望而却步，这才想到收拾完屋子再把机器人退掉。很快扫地机器人就到货了，但打开以后，他发现并没有什么特别，这怎么看都不像高科技。虽然看着不像什么高科技，但他收拾垃圾是一点不慢。另一边，大壮回到树洞时，发现里面简直就是乱七八糟。不仅如此，金发妹还不想打扫，只想吃完就睡觉。另一边，木屋内已经被收拾得十分干净，但机器人却在强哥裤子上发现了脏东西。他先是把帽子吸走，然后就不断地追逐光头强。遇到顽固无字，启动强力救命啊！字清理完毕，找准时机，强哥想要把它关掉，但貌似他并不是机器人的对手。慌乱之下，他不小心按到了垃圾释放按钮。虽然衣服回来了，但垃圾同样也回来了。思考再三，他决定去把机器人退掉。但走到半路，他突然想到忘记拿发票了，所以只能把机器人先藏起来。当然，这也被出门丢垃圾的金发妹给发现了，不经意间还打开了清洁按钮。看到他正在打扫垃圾，金发妹十分高兴，以后再也不用自己打扫啦！发现我。发现我，这是咋回事呀？因为脸上的污渍，所以机器人不停地追他，最后直接吸住了金发妹的嘴巴。等拔出来的时候，她的嘴巴已经变成了香肠嘴。同时，机器人又盯上了她的屁股。等光头强再次回来时，他也发现了金发妹和机器人。幸亏光头强及时扑上去关闭了程序，接着又跟他们科普吸尘器的原理。因为他们身上有污渍，所以才会不停地追他们。唯一不好的就是不太听话。机器故障。不是吧？机器故障！故障后的机器人已经进入狂暴状态，看到谁有污渍就要上去给清理清理。眼看强哥就要完犊子了，金发妹冲上去扑倒了他，两兄妹合力控制住了机器人，但他们似乎小看了机器人的威力，所以被他抓起来直接丢了出去。这还没完，机器人又冲上去清理他们，强大的风力甚至可以拔起一棵大树。没一会，大树还是被拽倒，直接砸向了机器人。最后他顶不住压力，直接爆炸。这机器也太可怕了！这一下退不了货了，我的钱呢？